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今天汪汪队的毛毛又来饮料贩卖机买食玩了，他的头上顶了一枚硬币，诶，他的车上还有一个变形蛋，这是什么变形蛋呢？让我们来变形一下。那这是哪一位奥特曼呢？哦，原来是迪迦奥特曼。毛毛又来把硬币投入到贩卖机里，他选择了细菌小只的按钮，会出来什么好玩的食玩呢？出现了，原来是发掘恐龙的巧克力食玩，这里面会是哪一种恐龙的巧克力呢？毛毛忍不住要来打开这包食玩了。哦，不好了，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一只霸王龙出现了，毛毛被吓跑了。霸王龙也想来吃美味的恐龙食玩呢。我是勇敢的汪汪队，毛毛要把恐龙食玩抢回来。可是恐龙太可怕了，毛毛又被吓跑了。霸王龙的牙齿那么尖利，好可怕呀，该怎么办好呢？好像发生了什么？迪迦奥特曼的变形蛋变成了巨大化的奥特曼，他要和霸王龙进行对决呢。迪迦奥特曼一拳就把恐龙打倒了。你好厉害啊，迪迦奥特曼，谢谢你帮我打倒了恐龙，我们一起来吃美味的恐龙食玩吧。打开来看一下是哪一种恐龙呢？哦，原来是三角龙。那你们知道它是哪一个时代的吗？迪迦奥特曼要来尝一口。嗯，好好吃啊。这个时候三角龙的巧克力变成了一只真的三角龙，哈哈，他好像很喜欢毛毛呢。好啦，那今天的玩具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记得给我们点赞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